刚才在这里听到有小土话梅的叫声，然后捡到了这个家伙，感觉应该要死的，不知道被什么东西给咬了，把嘴巴给咬穿了，然后头上羽毛都没有了。这是被什么东西给咬的？我都有点看不出来。然后鼻子都咬掉了啊，太可怜了。要不是我刚刚听到有小土话梅的叫声，我说看一下哪里有小土话梅，结果找了半天就发现它了，一动不动，把它给带回来了，感觉不行了。然后更加重要的是，好奇怪哟，它身上的羽毛除了翅膀上还有一点，其他地方全部都是光秃秃的。你说这被什么给拔了吧？它也没流血，唯一可以看得到的伤口就是它嘴巴上，不知道被什么动物给咬掉了，然后也没有吃掉它。刚才就是这种叫声，它叫了几声，正好被我听到的，我就顺着声音把它给找到了。我准备先给它放到保温箱，因为这几天持续下雨，已经降温了，主要它肚子上也没有羽毛，很容易受凉。然后等一会儿给它搞一点流食，看它吃不吃。希望今天能挺过去吧，我们明天再看。还好，我真的很怕今天早上起来之后它已经躺下了，结果呢它还活着在，而且精神状态已经明显好了很多。昨天给它喂食物真的很费劲儿啊，又不敢掰嘴，它又不张嘴，所以说还是费了一点时间给它喂了几餐，然后加上保温，现在已经明显好多了。不过这种有问题的鸟可能随时都要暴毙，我们要做好心理准备。重要的是它今天知道张嘴要吃的了，不过吞食物特别费劲儿，因为嘴巴伤得很严重。特别是这几只丝光鸟，只要从它身边走过的时候，它就会张着嘴巴要吃的，可能以为父母来了。这个时候我就会给它喂点食物，只要是它吃东西比较积极，一般的就比较好养活。但是这种还是要做好心理准备，因为你不知道它经历了什么，所以说暴毙的可能性很大。我们尽力就好，用心养吧。应该吃饱了。这是我今年第2次捡到鸟，第1次捡到了一只小麻雀，养大已经放生了。很多人说你不是天天都在捡鸟吗？我啥时候捡到过鸟啊？就之前捡到一只小麻雀，然后养大放生了。你们看到的那些鸟，不是粉丝捡到给我送过来的，要么就是村里的人捡到送给我的。因为都知道我养的有鸟，所以说一般捡到鸟，他们要么默认为是我养的，要么就送到我这里。我这第2次捡鸟就捡到一个这样的，温度有点低，它肚子上又没有羽毛，先放到保温箱吧，救活了再说。